别走啊，姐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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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别走啊，姐
咱们再等等。你们这是干什么？要走是吧？走吧。之前抽到的号码，按照这一排一排一排找到自己的位置，以后这就是你们的工作岗位。都找到了吗？有没有问题啊？那我们现在请腾越的小江总来跟各位说几句话。这几天各位腾越的老员工们，你们辛苦了。我想跟大家说几句实心话。各位为腾越服务的时间都比我长，在我和腾越最困难的时候，你们都没有离开。在这里，我要跟大家说一声谢谢。是不是啊？谢谢，谢谢舅舅，谢谢舅舅。今天我们还要欢迎一些新伙伴们加入到我们腾越这个大家庭来，以后我们一起共同努力，把我们腾越办得更加的红火，好不好？